好，另外带您来看到玉里镇公所被检举多起工程验收不实，那么镇长蔡秋龙与德标厂商有不寻常的金钱往来，那么检调单位呢在3月8号是带回了蔡秋龙等11人讯问，认为蔡秋龙等5人犯罪嫌疑重大，那么就在3月9号依照贪污等罪嫌申请羁押禁见。玉里镇长蔡秋龙夫妇、镇公所建设科长以及承办人等11人涉及多起的公共工程弊案，疑似收取厂商回扣，金额累积上千万元，经花莲检方漏夜侦办，9号的凌晨向法院申请蔡秋龙夫妇等5人羁押，另外3人分别以20、30万元交保，其他3人请回，涉嫌违反贪污治罪条例、收受贿赂、土地等罪嫌。本件有好几件的这个公共工程弊案，那目前可以跟大家说的是这个花莲县玉里镇大鱼垒球场的公共工程弊案，那有涉及到一些验收瑕疵的问题。花莲地检署主任检察官林俊廷接受媒体联访指出，检察官上午指挥法务部调查花莲县调查站、东基站、花莲县刑大等单位，持法院核发搜索票，搜索玉里镇公所蔡秋龙以及相关标案承办人员办公位置以及住处，共计搜索15处所。根据检方调查，蔡秋龙疑似利用借贷方式规避收取厂商回扣，仍持续确认具体市政并追查金流方向等证据。由于年底即将选举，寻求连任的蔡秋龙卷入贪污案件备受地方关切。记者高双双玉镇采访报道。